观众朋友们，大家过年好！相声演员李菁给您拜年了，祝朋友们在新的一年里金猴奋起千钧棒，一年更比一年棒。哎，大家好，香港演员吴镇宇和大家拜个年，没去多少，你会不会穿衣服啊？谁帮你设计了这样的服装，撞款呢，知不知道？你这是谁给设计的呀？没人帮我设计的，我西单买的，不行。你不觉得咱们这两身衣裳很搭配吗？用一句老话说，这叫红配绿，赛狗。一台戏，哎，我呀得批评批评你，这么重要的演出你怎么还迟到啊？我不是北京人，我找错地方不行吗？我不告诉你了吗？长安街旁边有一大影城，那对面就是北京台。我去了，2点钟就到了，就见到好多人在排队。对，今年的电影市场啊特别火爆，全年的票房超过440亿。甭说别的，就光是那零点点映场的票房，动不动就上千万。哎，你知道吗？那边排队的人都是。好，前几天就去了，是吗？真的，在那边搭帐篷啊，打地铺啊，斗地主啊，煮饭吃啊，娶老婆啊，生孩子啊。你等会儿，对，我没听说过在电影院里生孩子的。真的有的，他们还讨论手上的票是软的还是硬的，在上面的，在下面。哦，是不是还有人站着看？那票上写着无座俩字儿。哎，对呀、啊，电影真火啊！站着看的票都有人买。那个片子有的叫长沙，有的叫武汉，有的叫佳木斯。哎，是不是在北京买票就可以回到长沙啊、武汉看？行了吧你，你去的是北京台吗？那是北京站。那北京台和北京站有什么分别？北京站是火车站。哦，怪不得找不着你啊！但是那么多人排队是干嘛的？买春运的票啊！哦，春运啊，这个名字挺风情的，是谁主演的？哦，那不是个电影。算了，我给你解释吧。春运呢，就是过年的时候买一张火车票回家团圆。过年还回家啊？我们都是出外旅游的。啊，那文化差异出来了吗？我们就讲究个团圆，我们拍的电影好多都是团圆题材。你比如说那老炮父子团圆，夏洛特烦恼呢夫妻团圆，港囧是合家团圆。你小来，你们拍的电影都是希望带大家去哪玩，那港囧就是希望大家去香港玩啊，唐人街探案就是希望大家去泰国玩啊，还有心花怒放就是想大家去云南玩啊，夏洛特烦恼就希望大家回到以前去玩，还有一部电影我就不知道，叫群龙穴、寻龙诀吧，诀，对对对、啊、你知道他希望带大家去哪玩。就对对，你甭管上哪玩了，反正我觉得你说的有一定道理啊、嗯、我也总结总结香港电影的特点。来吧，香港电影都离不开一个战字儿。什么意思？你看，有恶战、悬战、激战、独战、暗战、逆战、寒战，还有你刚去的北京站。那个是你说了，那你们又有什么新鲜啊？我们当然有新鲜的啦，光去年一年我们就拍了好多部 IP 大电影。这给 IP 的电影还好意思拿出来说吧？不是被批判的， IP 是英文缩写。哦，英文 Intellectual Property。 对， IP 就是把有意思的拍成电影。我知道了，2016就是我的 IP 年、嗯、那你打算批一个什么最牛的？嗯，全中国人手上都曾经拥有过的什么字典？新华字典。新华字典拍电影，那怎么拍啊？一个字一个字的拍。从什么字儿开始拍啊？当然是从一开始拍啊。你看过新华字典吗？看过封面呢。那管什么呀，从啊开始拍。大家知道读数的重要啊！啊，啊的笔画怎么会比一小呢？我们不按笔画，我们按拼音啊。对，你这是第二部，啊啊啊！照这速度，一共能拍11000多部，一部拍3天，加起来是90多年。你得保重身体，争取坚持到杀青。算了，
不拍这个啊，我有另外一个 IP， 我要把北京春晚拍成电影。北京春晚，当然到时候观众就不止年初一看，年初二也能看，年初三也能看，一直看到新十五。我觉得你应该想点那切合实际的，你要进军 IP 领域，是不是先考虑考虑合作过的那个老搭档们？哎，你本人不够 IP 啊，你知道吗？那没关系，我努力学呀。大家都说我眼睛太大，这眼神不够有杀气。都知道吴镇宇老师刻画过很多反派经典的角色，我跟你先学学这眼神。你要现在学吗？啊，现在学。你要我现在叫你吗？啊，你要不要学？不是，你要不要我叫你？你那在春晚学这些东西干嘛？我没有，你现在打我。你呀，找一个人对视一下，我不就能学着了吗？你看什么？你看什么？啊，你没见过那么帅吗？你还看吗？你还看？要不要我跟现在跟你拜个年啊，出入平安，身体健康啊，学会了吗？眼神凶猛。你进来，来学习机会到了，来来来，学一下，我教你。我学什么？眼神对看。不是，我看不见他眼睛。为什么？他楼层太高，那坐电梯上去好吗？这怎么是没有电梯啊？噔，一层到了。来，看见他的眼睛，凶猛一点，放狠话。哇，你年货办齐了吧？办齐了没？啊，笑什么呀？把他放下来，我叫你把他放下来。来，放不放？不放不仁。你没手接我的红包啊，大哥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身体健康，出入平安呢、啊。哎呦，祝你们拜告长大哈，长高一点啊。我发现跟吴镇宇老师真学东西啊，该怂的时候就得怂啊。表演最高境界就是尖峰十夺。行了行了，你教我点别的吧。教什么呀？啊，我来春晚不是教表演的，我是来表演唱歌的。没人告诉我有这样安排啊！我现在告诉你，你介绍我出场唱歌。好，那你唱点什么？我唱的是最牛的啊！全中国人民，却到全世界都唱的哪一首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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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最炫民族风。对呀。吴镇宇唱《最炫民族风》，没人爱听啊！是你说的吗？啊！你们要不要听？你们要不要听？要不要听？看见吗？听啊！他们鼓掌啊都没用，看见了吗？你得问问这俩人。就两个嘛。嗯。他们不爱听就先切吧，好吧？不不，你甭管有几个，人家是原唱。你别服了，我们香港来的原唱是一堆兄弟，叫什么快乐兄弟还是快递兄弟？一个都没说对，筷子兄弟。我唱的是小苹果。不好意思啊。那长头发那位是哥哥还是弟弟的？不，人家是姑娘啊，妹妹。人家是凤凰传奇，也不关他们事啊。我唱的是广东版，粤语版的。当然，不然广州大妈跳什么？最炫民族风。当然。那我用方言配合你说唱，来吧，开始。动人的甜籁，就忽如一夜春风袭来，满面桃花开。我忍不住去采，我忍不住去摘，我敞开胸怀为你等待，抬抬并抬抬。好啊，热热热！心中最美的云彩，斟满美酒让你留下来。永远都唱着最炫的民族风，是整片天空最美的姿态。行行行行行。
停什么？你看，听到了没？人家想技术听啊。这歌是你唱的吗？当然是我唱的，不然谁唱啊？口型都没对上。不能对上啊，对上就真唱啊。啊？我们是演员啊，歌星才真唱啊，我们演员不能过界的。说你还有、哎、你装什么？你们说相声的都不是对嘴的吗？说相声都是真说。这样吧，说给你一个真说的机会，咱们用电影的名字给全场的朋友们拜个年，好不好？那谁怕谁？啊、来吧，我先来。来，祝朋友们在新的一年里开车走在路上，您随时都心花怒放，能够享受速度与激情。这个、你说什么？那我祝大家。来年远离度物空间，每一天都是阳光灿烂的日子。好，我姓吴，我姓李，我们是无理取闹。